美国参议院商务委员会5月14日以24票赞成4票反对的表决结果通过了无禁边疆法，旨在加强基础及先进技术研发，并反制中国信息战对美国社会的渗透。这项法案将授权国会拨款1000亿美元，在未来5年间投资包括半导体、人工智能、量子计算、生物技术在内的关键技术领域的基础和先进研究、教育和培训项目。参议院民主党领袖舒默周三发表声明说，这项法案将创造更多的高薪就业机会，还有助于提升美国经济和国家安全。美国共和党籍州长希望透过限缩失业补助等福利，让民众返回职场上班。因此，从6月开始，阿拉巴马、密西西比等16个共和党执政州约190万名失业民众领取的失业救济金将大幅缩水。亚利桑那州、俄亥俄州13日都宣布将缩减推出已超过1年的联邦额外失业津贴，因为过于大方的失业救济已经让民众在疫情趋缓之际变得不愿复工。共和党高层近来频频呼吁应该解决全国劳工短缺问题，共和党州长们大砍失业救济正是响应共和党高层的行动宣示。美国彭博社13日援引消息人士的话称，遭到黑客攻击被迫关闭输油管道的科洛尼尔管道运输公司原无意向黑客妥协，但最终还是以无法追踪交易往来的加密货币支付了约500万美元的赎金，以恢复被攻击的系统。目前这一输油管道系统已经开始恢复运营，黑客收到付款后提供了解密工具帮助恢复其计算机网络，但因该解密工具运行速度过慢，最后还是使用自己的备份数据来恢复系统。对于支付赎金，科洛尼尔管道公司公开声明给予了否认。在美国疾控中心 CDC 的新指导意见放宽了接种新冠疫苗的人佩戴口罩的要求后，CVS、Walgreens 和 Macy's 等零售商及企业5月14日表示，他们正在审查其口罩政策。CDC 13日指出，完全接种疫苗的人不需要在室内或室外戴口罩或保持社交距离，除非在某些情况下，如在医疗机构、公共交通上或政府要求戴口罩的地区，但人们仍然需要遵循工作场所和当地企业的口罩指导。自斋月以来，巴勒斯坦和以色列之间的冲突持续升级。5月14日，以色列空军袭击了巴勒斯坦伊斯兰抵抗运动哈马斯的安全总部和网络部，同时袭击了哈马斯的2个反坦克队伍。以色列军方甚至一度表示，地面部队已经开始攻击加沙地带，但随后又称，我们不证实也不否认地面行动开始的信息。面对两国之间紧张局势的不断升级，国际社会普遍表示忧虑和关切。联合国安理会于5月10日、12日召开了2次紧急内部磋商，讨论巴以问题。包括联合国秘书长古特雷斯在内的多名官员多次表达了对巴以冲突加剧的严重关切。美国、英国、俄罗斯等国纷纷表态，呼吁各方停止暴力，缓和紧张局势。随着越来越多的中国消费者关注健康饮食选择，基于植物的肉类产品的销量正在增长。午餐时间，顾客在中国广东省深圳市的星巴克享受着植物肉三明治。这家咖啡店的工作人员说，自去年该产品推出以来，许多消费者就定期光顾购买此类食品。除星巴克以外，许多其他国际食品和饮料公司也正在开拓中国新兴的基于植物的肉类市场。全球第一家公开上市的素食肉类公司 Beyond Meat 上个月在中国东部的浙江省开设了一家工厂。一家中国植物性肉类制造商的首席执行官表示，尽管市场很新，但是它的增长率很高，远超预期，月增长率在40%到60%之间，这表明这个行业正在迅速发展。